由台北市体育总会田径协会主办，2019台北半程马拉松于16日在大家河滨公园热闹开跑。此次路跑结合学生跳舞竞赛，让活动更具活力与特色。当天天气相当炎热，对参赛选手更是体力上的考验。本次活动新创举，结合心电图感应技术与 AI 云端平台，掌控参赛选手身体状况，让朋友们更能享受比赛的乐趣。天气比较热，比较炎热，跑比较保守一些，因为今天一出去，发现第一个水站在5K 左右，就发现说这场比赛可能水站会很少，就跑到21K 折返前再一个水站，所以整个加起来可能只有你只会经过大概3到4个水站而已。其实对夏天来说是一个。是一个那个很缺水站的那个的比赛啦，其实它这场比赛需要再加强的地方。此次男女总排第一将代表台北市参加珠海路跑赛，可以与世界各地选手互相交流。21公里组半马由最美跑者雷里莎以1小时41分06秒拿下女子组第一名，蓝天乐跑红衣人以1小时20分21秒拿下男子组第三名。天气真的有点太热了，然后跑到最后其实觉得有点快撑不住，可是因为如果拿冠军的话有机会去上海比赛，所以我就是想说撑完，然后很开心也拿到了这个名额。本次赛事仍有再改进的地方，补给水站提供不足，终点前志工过于拥挤，影响动线，增加危险性，希望明年能改进，让活动更完美，让台北市成为快乐与科技的运动城市。孙内 TV 台北报道。